冥罰淫律。從來惡業為淫為大，陽罪甚重，冥罰尤嚴，為罰極多。緩撮要端見此篇者，各宜戒免。亂倫之人永閉地獄，有害人命者死遭雷擊。棄屍之人與此同罪，已受陽罰，皆免雷劫。有忠孝士准抵4分，大善1500，即1500善亦抵4分。強姦寡婦當身絕嗣，受苦地獄歷500劫，轉為蟲蟻又500劫，轉為禽獸又500劫，再轉為人，為娼妓身，已受陽罰免100劫。有害人命者罪加5等，有忠孝士准抵1半，大善500亦抵1半。謹按地獄歷劫者每一劫，直歷一地獄受刑罰之苦1次也。陰司受罪非比陽世，雖刑罰1次，其身已死，又必使之復還人形，形貌如前狀。歷劫既滿，此罪始完。如再有他罪，再按罪使受地獄刑罰。常見動冥記中常在犯淫業者，生前如悔改向善，死後自抵除減罪；如至死不改者，死後由一殿解至各殿，須歷受誅心獄、銅人獄、割腎獄、損裂、遊苦居崩大小各地獄之罪。若亂倫，更入亂倫等獄，或永閉地獄受諸刑罪。該刑罰於淫業、亂倫罪為特重。以上地獄各受若干劫，滿後始得轉劫。轉劫者係投身一次為一劫也。又見金科輯要、輪科輯要二書中詳列賞善罰惡各條，而此冥律諸條亦有減免加等，準抵差別，以見善惡分明，不爽毫發。若參觀金輪二科，啟動冥記，則因果報應，益順而有精也。有奸寡婦，二世絕嗣，以上之劫，各歷400，即受苦於地獄，為蟲蟻禽獸，各歷400劫，再轉為人，為殘疾身，已受陽罰免80劫。有害人命者罪加4等，有忠孝士准抵7分，忠善500亦抵7分。調奸寡婦3世絕嗣，以上之劫各歷300，即受苦地獄，為蟲蟻為禽獸，各歷300劫，再轉為人，為貧賤身，已受陽罰免60劫。有害人命者罪加3等，有忠孝士准抵9分，小善500亦抵9分。強姦處女，子女淫逸，以上之劫各歷400，即受苦地獄，為蟲蟻為禽獸，各歷400劫，再轉為人，為奴僕身，已受陽罰免100劫。有害人命者罪加4等，有忠孝士准抵1半，大善400亦抵1半。有奸處女，二世絕嗣，以上之劫各250，即受苦地獄，為蟲蟻為禽獸，各歷250劫，再轉為人，為疾病身，已受陽罰免70劫。有害人命者罪加3等，有忠孝士准抵7分，忠善400亦抵7分。調奸處女妻女償還，以上之劫各歷100，即受苦地獄，為蟲蟻為禽獸，各歷100劫，再轉為人，為中貧身，已受陽罰免40劫。有害人命者罪加2等，有忠孝士准抵9分，小善400亦抵9分。強姦失婦妻女償還，以上之劫各350，即受苦地獄，為蟲蟻為禽獸，各歷350劫，再轉為人，為弟卒身，已受陽罰免100劫。有害人命者罪加3等，有忠孝士准抵1半，大善300亦抵1半。有奸失婦減受2己，普嫖子曰：己者300日也。金科輯要則云：己12年也。此當以金科輯要凡例之言為準。以上之劫各歷100年，即受苦地獄，為蟲蟻為禽獸，各歷100劫，再轉為人，為孤獨身，已受陽罰免30劫。有害人命者罪加2等，
有忠孝時準抵7分，忠善300役抵7分。調監失苦減受1己。以上之劫各歷70，即受苦地獄。為蟲蟻為禽獸各歷70劫，再轉為人，為中貧身，以受陽罰免20劫。有害人命者罪加1等。有忠孝時準抵9分，小善300役抵9分。以上3條寡婦、處女、失婦，俱屬異性，若屬親戚，加倍治罪。有復之親，罪次亂倫。若在喪中，罪加3等。無論僕婦，無論奴婢，奸淫之罪，俱照常倫。奸事未成，減受半己。有害人命者，照成奸倫。淫一娼妓，減受半年。厭惡疾者，減受1年。若能改悔，免去減受。唯一子女，為受1世。若能改悔，免為走獸。如獵男色，此即同性戀者，與婦女同。16以上照處女倫，16以下照失婦倫。挾幼童者，照淫娼倫。造淫書者，減受2己。若有因閱書造成淫害，罪助己身，書不消滅，永不超生。拍攝淫戲春宮，與此同罪。揚一淫事，減受半己。若有害人命，減受1己。談歸國者，與此同罪。若能改悔，罪俱減等。六判官淫律寶篇，判官明之道，訟是人也。凡奸淫之時，有用藥打胎致喪1命者，加倍治罪。凡奸淫處女在12歲以上者，雖屬有姦調姦，俱以強姦論。若有害人命者，加倍治罪。凡已有子而有自妾者1人，減受2年。有功名者，削功名8分，不減受。凡寡婦無意改嫁而用繼有之者，減受3年。有意改嫁，免去減受。凡娶一寡婦留夫家1子女者，減受2年。子女至死者，減受1己。凡朋友相見談人日之事者3次，減受1月。致人有淫事者，減受3年。有功名者，罰停辭功名。凡怒遇美色，目逆而送之3次，減受半月。若假託殷勤，實存惡意者1次，減受1算。原著1算3月也。普瓢子曰算者3日也。金科7要則云算者3年也。此當以原著為準。凡喜聽淫戲者1次，減受3月。有功名者，罰停辭功名。點淫戲者1次，減受1算。若有所害，轉受1世。凡喜看淫書者3次，減受半月。致身疾病者，減受3年。凡有人行淫事者，照人所犯之罪減2等。父兄縱子弟行淫者，縱僕類者亦同。六判官云：按此命罰，各淫罪固難稍寬，而亂倫之罪尤重。無論以卑凌尊，以長欺柔，死後俱入無間地獄。今日世風大壞，犯此者，每出於仕宦之家讀書之子，相厭日久，習以為常，迷不知始，將不知所終。諸神仙不得已奏明，玉帝將冥罰明傳陽世，不必隱諱。其有見此冥罰而知悔改者減罪，行忠孝者減罪，積功德者減罪。若見此篇仍不知改悔，反加毀謗者，定遭惡報或雷擊。或有見此篇尊誦而廣傳者，傳100人，增受1己；傳200人，無子得子；傳300人，增受2己；傳400人，子孫成昌；傳500人，功名連綿；傳1000人，明燈赤祿；傳流天下，死後成仙；傳10富豪，抵傳200人；傳1仕宦，抵傳8人。此皆興浮右帝君奏明玉帝，照準施行。謹案金科7要係清咸豐6年，文昌帝君降於湖南酈寧縣之雷鼓譙城峻林。此科原乃上帝所定，備之玉盒，
文帝懇求玉旨頒行人誓，發明天律。又曰：陽律，伐民之惡，降災結以誅其心。清光緒3年，文武義帝，懇蒙玉帝准候。頒倫科，載明音律，轄人之罪，有地獄以誅其魂。又經諸先術輯，凡今科所未盡有者，是書續傳其旨，非聯善稿，普示人間。